以后煮大虾千万不要用水煮了，这样鲜味和营养都流失了。今天这个视频您可要认真看了。18块钱2斤的大虾倒入锅中，加葱姜、料酒去香增腥，扣上盖子大火煮3分钟，整个过程不用加一滴水，这才是大虾鲜嫩的关键。重点来了，碗中放蒜末、小米辣、葱花，1勺生抽，少许陈醋搅匀，这就是万能的海鲜蘸料。你都看到这了，能不能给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吗？太感谢你了，这样煮出来的大虾鲜嫩美味，孩子一口一个好吃到连壳都不剩。清炖鸡汤这样做，你肯定没有见过，而且更好吃更营养，不腥不柴，汤鲜味美。准备1只老王送来的土鸡，剁成大块。炖鸡汤千万不要焯水，只需加1勺盐和1碗清水，给它浸泡10分钟。这一步不仅能去腥，还能让肉质更加鲜嫩，泡出来的血水都是腥味的来源。然后用清水清洗干净。不知不觉我发了300多个作品，还没有得到你的小红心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你就给我一个小红心吧，辛苦您了。滤干水分，直接下锅炒，这才是鸡肉不柴汤更鲜的关键。然后加姜片、胡椒粒，按揭买的盐，一定要把鸡肉炒香。然后倒入砂锅，一次性加满82年的开水，放入没来得及下的蛋，扣盖小火炖30分钟，再放点红枣再炖10分钟。这样炖的鸡越炖越黄越浓稠，鸡肉和汤都非常的好吃又营养。